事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徐薇老师。有没有学客家话学出兴趣了呢？今天这句话呢，第一句，我要一个鸡腿堡、一包薯条和一杯可乐，怎么说呢？我要一只鸡腿堡，就是鸡腿堡，鸡腿堡，有跟着念哦。一包就是一包薯条，薯条就是薯条，老就是汉，老一笔扣啦，扣啦一定会就是可乐。来，再念一次，我要一只鸡腿堡，一包薯条，老一笔扣啦。对了，很好。那还要什么呢？还爱马给么？还就是还爱马给么？还要什么呢？再过来就是再来，再过来一杯就是一杯，再过来一杯咖啡。猜得到什么是咖啡？咖啡就是 coffee。一堆鸡卵糕，鸡卵糕就是蛋糕，鸡卵糕，鸡卵糕，蛋糕，会了吗？我们今天请到立法委员赵永清先生讲客家话给你听哦，请听。我要一只鸡腿堡，一包薯条，还有一杯可乐。还爱马给么？哦，还有一杯咖啡，再过来一堆鸡卵糕。好，没问题。耶！如果您不是客家人的话呢，讲客家话诚意最重要，努力学，努力讲哦。来，最后吃一块蛋糕吧，记得鸡卵糕，安子 say， 拜拜。